漂亮，太漂亮了。停。谢谢大家，谢谢永康欢欢。看来没什么影响，一点不比小 S 的广告差。这袋子没东西啊。哦，可能是场地装错了，你放这边。欢欢和永康那个对视镜头啊。那个精彩的对视啊，就在后面。哎，哎，怎么没信？张永康全年的 MV 单子也就都丢了。杨震，啊，让我们单独待几分钟。啊，好，坐着，哪也别去。安倩，你还想怎么样？我想让你给佳明道歉。这事太荒谬了，全都是你手造成的，我的生意全砸在你手上了，给我道歉。我也是受害者，凭什么给你道歉？切！我再也不想跟他在同一间屋子里呼吸了。哎，佳明，别走。德南，道歉！我让你给佳明道歉。好，我道歉，请原谅我没有让你取消拍摄计划。请原谅我没有让你在嘉宾、媒体还有我父母面前丢我的丑，
请原谅我一时嘴快，把你这个娘娘腔这个事实说出来了。哎呀，你胡说什么呢你？你说什么呢你？那我要向你道歉。没有租房，你即使我的错；买了那些破衣服也是我的错；没有胶片机是我的错；没有数码机也是我的错；为了省钱，买了一堆拖拉机的破烂子，把拍摄会彻底搞砸，全都是我的错。行了吧？够了，你们两个人这么互相埋怨有什么用吗？ 我们现在要考虑的是怎么样才能够挽回损失。损失跟我没有关系，我要辞职，彻底离开概念。好啊，有种走了不要回来。对，端南，你不能够这么样对佳妮。哼，为什么不喜欢佳妮？都是你把她宠得不知道自己姓什么叫什么了。跺脚不男不女。录像带出了问题，就怪我吗？不怪你怪谁？拜托，我买了几十箱，偶尔有亮牌不好有什么问题？都怪他自己用钱没有好好检查。你。拍摄，我被某个人放的屁，心里都快大脑缺氧了。你让我出去呼吸下新鲜空气吧。明天到我家，我要召开一个新闻发布会，把概念的事从头到尾讲给你们听，让你们知道概念是怎么对我的。永康的这部广告到底撞了什么鬼？好吧，我们先走。哎，真的。 是个男的还是女的？你说陈佳明是男的还是女的？哦，来来来来来，这边请。大家好，这个地方的美女果然很多嘛。来来来，这边坐，这边坐。I'm J.K. Rowling，跟大家自我介绍一下，我叫哈利波特，是你造就。 真坏！对了，你是来参加张远康的发布会吧？可惜啊，已经结束了。不过有个酒会在楼上的摄影棚，对吗？啊，对对对对。我想那个地方应该有很多臭男人吧，倒不如这里美女多。我是来等人的，在这边不耽误你们。怎么会呢？不耽误啊！已经把这停车间。没事没事。 王主编走了，阿南，这事让他非常生气。我不可能让所有人都满意。我告诉过你，让王主编皱眉意味着什么？我愿意让他皱眉吗？我愿意用那些垃圾录像带吗？
影视租赁，徐小红这个骗子给我的都是处理品。佳明拍的画面全都没了，全年的 MV 单子也没了，我们的投入全都打了水漂，可能还要赔偿客户的损失。阿南，我已经尽全力让损失挽回到最小了。王主编答应暂时放你一马，他准备写点别的东西，避开对你的评论。你好自为之吧。 爸爸，数码是新趋势，跟胶片比起来方便很多。不过这样会丢失很多老客户的。老客户固然重要，我们也要开拓新客户，概念要跟国际接轨，需要做更多的革新。明天我去美国跟美国的公司谈合作，应该有更多的新的机会。团长，你太急于求成了。如果你认为你的策略是对的，我不跟你争辩。但你要记住，尽管你手中握着权力。 三思而后行啊！有问题一定要告诉我们。妈，我心里有数。我们走吧。那我不送你们了。不用，到我办公室来一下。 老大，你还好吧？你还记得前些天我跟你说的投资公司的事儿吧？啊，你什么意思？如果 BNB 撤了单子，我们之前抵押的资产也暂时收不回来，而现在概念的风险又越来越大，我绝不可能再用公司的资产去冒险，那是我爸留下的基业，所以除了投资公司，我没有别的选择。这个我知道，投资公司也是没有办法的办法，但还是老问题，谁来负责呢？ 这个人不光要替我们保密，还要绝对的忠诚。我已经有人选了。吴迪，费总，什么事找我？吴迪，你知道怎么成立一家新公司吗？嗯，这个大概也知道的。很好，那我要你去注册一家新公司。丹丹，你记录一下。哦，费总，你要注册的这家公司叫什么名字啊？ 是做什么项目？投资人是谁？注册资本是多少？公司的名字就由你去想吧。至于业务嘛，先写投资。啊，对，还有广告制作。嗯。投资人只有一个。费总是您吗？那是谁啊，费总？不是费总，是林总，林无敌。你知道现在概念危机重重，我现在必须通过开设一个新公司来分担风险。 哦，费总，您的意思是说让我来接管一家公司？对，我投资，你管理。天哪，费总，这太……对不起，费总，我真的不能承担我刚刚犯了错误，录像带的事情。录像带跟你没关系，那是我决定的。
而且这个事儿已经过去了，我们现在要考虑的是怎么度过这个危机，而你的责任就是帮我。费总，我可以帮你，我可以为你做任何事情，但是这个我真的接受不了。这个公司只是名义上属于你，你要真拿走，我可就惨了。费总，我是不会拿走的。我要的就是这句话，就当你答应了。公司的启动资金是500万。500万，对，明天一早你把银行存单准备好，我再给你交代具体的细节。记住，这个事儿只有咱们三个人知道。去吧。哦。哎，等等，回去好好想一想，怎么样投资？我需要用它尽快来赚钱。去吧。 他没说失陪了。是啊。 他是被你那500万吓傻了，丹丹，你想过从哪弄这笔钱吗？概念点钱你可不能动啊！我知道，你不用担心，我会用自己的钱。哎，你这个账还是？可以走了吗？苏雷请客 ，Happy 去，再过2天你可就是我们概念的女王了。 哎呀，我根本不想当什么女王，我要走了，我今天不能陪你们去，真扫兴啊！因为我妈妈病了，我必须要回家看看，对不起啊。嗯，没关系，老妈比什么都重要。谢谢你，罗兰姐，那我先走了，你们玩得开心点。拜拜拜拜。啊，他怎么走了呀？哦，她要去医院看她妈。 我也要回去了，家里晒的薰衣草要趁天黑之前收起来。回来，我在这儿等了你们这么长时间，你们这么不给我面子呀？通通收拾东西，跟我走。Yes, madam. 升了官有余钱，想让我帮你炒股啊？不是我，是我的一个朋友，他想给我一笔钱，让我注册一家公司，帮他做投资。给多少？500。
忘了跟李总报告一个好消息了，我们明天就要去洛杉矶和美国的广告商洽谈合作的事情，概念将会走入国际市场，将来我们概念可挣的都是美元呢。是吗？好啊，祝你们一路顺风，借您吉言。好了，就不打扰了。不送。咱俩裴小姐，我还不知道。 和吴总，他是我男朋友。哦，那恭喜你啊！你选的这个男人的确适合你。不用，天作之合。杨震，袋子损失怎么样？还能用吗？ 只要账永康那边的没问题就行。好，费总。啊，何欢，你还好吧？嗯，还好。我要走了，不想不跟你打个招呼。 你今天的舞跳得非常好。其实拍的时候停电之前，我的腿好酸啊，但是停电后就好多了。这事儿我们不谈了，我想请你帮个忙，如果我们的广告需要补拍镜头的话，你能不能来？丹南。 天赋异禀啊，拍摄会搞成这样，你还有闲心偷吃？我真是自愧不如。下一次董事会的报告，你不如做一做这个，这也算你的总裁业绩。李安瑞，我没跟不听你的闲扯。建，不是你想象的那样。我什么也没有想，是你多虑了。那怎么不打个招呼就走？ 小时前我就已经跟你说过了，你不再需要我，我要离开概念了。安倩，我知道你说的是气话。不，我说的是真心话。我要走了，你还有马欢欢呢。 安倩，黎明，你怎么在这儿啊？我在等你啊。等我？有些事想跟你商量。什么事啊？公事。再见，贝总。 客户三天就要看片子，我明天就要去洛杉矶，就算我留下来，这么多素材怎么编得完？要不让王毅他们试试？也只能这样了。谁让你让陈佳明那个妖怪跑了呢？先别管陈佳明妖不妖怪不怪，你们不能否认，他导片子确实有一套。丹丹，你应该很清楚，在国内像他这样高性价比的导演，简直比两克拉的粉钻还难找。想要跟美国广告公司谈合约，导演可是非常重要的筹码。丹丹，不是我说你。 我觉得你这样就让陈建明跑了，确实不行。是啊，陈导要是回来，这广告可能还有救。你不用帮他说情。如果你理解为我在帮他说情，那就当我什么都没说，我是在帮概念说情。这事儿你自己看着办吧。
还有安茜，像他这么好的制片人，国内也是很少见的。我已经有始有终的把我的工作做完了。下面是我这辈子跟你说的最后一句话，你别再来找我。哎，蓉姐，蓉姐，算了，德南，你让他丢了脸，他还能心平气和的给你那么多好建议，算是个尽心尽责的好公关了。我就非得向陈家明求饶吗？哄他不就得了吗？蓉姐不是说了吗？女人是要哄的。我从小到大没跟人低过头，我不知道怎么妥协。凡事都有第一次。想想吧。这酒不错，不怎么酸。多少钱一瓶？你少跟我钱钱钱的。像这种有历史的酒，不是用钱就可以买到的。Hugo Boss Salomo， 现在你就放弃反抗，来履行我的意志吧。你干嘛呢？这样我就不会喝醉了。什么乱七八糟的呀！要不先好好喝两杯再说。我今儿是真让那个梁无双给刺激到，好端端的一个靓仔呀，怎么一抹脸就成一男人婆了？郁闷死我了！你现在是酒色财气都占全了。这里边啊，最该借酒消愁的人是我。负心那个王八蛋，这个星期又没拿钱过来，全贴那个狐狸精了。你说的公事，是不是多芬沐浴乳的广告不想让概念公司拍了？为什么这么说呀？对于你们的创意，我还是挺满意的。这次来是想跟你们谈一些合约的事情。为什么？因为我相信你的能力。我说过，我们是最佳拍档。很显然，你和费德南不是。凭什么这么说呀？今天的发布会还不能说明问题吗？他的能力根本就驾驭不了一个公司，一个二世祖，跟他在一起一定很累吧？不，不是你想的那样，他对我很好，在管理公司上他很有魄力，也很敢作敢为，从不服输，他很懂得体贴，他还会经常哄我开心，他经常会做一些小礼物送给我，他就像一个长不大的孩子，可是我就是喜欢他这样。知道，我马上回公司。你就把我放。哎，吴庸，我把他常去的栖息地都找遍了，这小子能去哪儿啊？我真是受够了。没事，你别着急啊，安娜知道他在哪儿。安娜，喂，姐夫，你把佳明怎么了？他说他现在透心酸骨，五脏俱崩，肝肠寸断呢。安娜，对不起，咱们成语以后再背好不好？你告诉我在哪能找到他。好啦，他说他去暗黑了。什么？安徽？他叫安徽干什么？你别叫啊！啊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，好，我不叫，不叫，好了吧？听我把话说完。
我是说佳明去吃暗黑料理了。暗黑料理？街边那没灯的小摊，他会去吃那个吗？姐夫你真土，暗黑是黑暗餐厅的意思，明白吗？新开的，那里很黑。很黑？宰人的吗？哎呀，你这个猪头笨死了。反我不跟你说了，反正就在那儿，你自己找去吧。来，吴庸哥。来来来，来来来，小姐，这是黑暗餐厅吗？嗯，是的，先生，请跟我来。好，谢谢。院，我可能不能来见你了。你去吧，魏总那么相信你，我有雅君照顾就行了。你不一直都在管理公司吗？秘密老板，摄政王。佳明。
别掐了，当我们这没保安啊。没事的，一场误会，几个朋友。佳明，你倒是出来听他说说话呀。他开始可是跟我说，我舍不得你，不想和你分开。真的？交给你了。佳明，我可告诉你，费德南，你可别乱说话，我会失态的。给你个五指山，再把你扔出去。听到没？不要脸的东西！你有钱请这个狐狸精吃饭，没钱给你儿子付学费。让他闹去，负心就欠这个。我正愁没下酒菜。你松手！你这个泼妇！我泼妇？泼妇也比这个荡妇强啊！刚才是你先骂我猪头的。拜托，那不是骂，那事实。你本来就是猪头嘛。够了没有？我不是来听你侮辱的，你给我好好听听，我要跟你好好谈谈。这么一搅和，根本不知道从哪说起了。你呀，本来就什么都不知道。打赌。本身就是他的，我又有什么损失呢？不过我还真在考虑这事儿，最近的工作太忙了。如果我还想跟他说，如果找不到人帮我，就算了吧。他完全不管吗？嗯。这人真是少见，我见了那么多老板，没一个能像他这样用人不疑的。要不我早成事儿了。哎，亚俊，要不然你来帮我。我的事业刚刚展开，帮你就影响我的财路了。切，哼！除非什么？让我当个小股东。哎，这怎么行呢？人家的独资企业，你在想什么啊？你老板想请我这样的天才帮他做事，总得拿出点诚意吧？我这么厉害的软件，算1%的技术入股，已经是友情价了。你也知道我这个人，看中的不是钱，而是这个。对我的尊重。
尊重。好吗？行，一言为定。啊，不过我还是要跟他商量的。哎，行了，500万都给你了，还会计较这1%？走吧。安茜，安茜，我知道你在家。安茜，安茜，安茜，德南，你跑来干什么？还生我气呢？我知道你一生气就不想吃东西，饿了吧？我听佳明说，这家餐厅的东西很好吃，而且清新润燥，我特地买给你。你跟佳明谈过了？你的命令我敢不执行吗？虽然谈得很辛苦，不过他还是留下来。真的？太好了，德南。你不生我气了？以后别再独裁了，不管你做什么样的决定，拿出来征求一下大家的意见总是好的。有什么不可以商量的呢？如果你不信任别人，至少可以和我谈一谈。其实心里很难过。我知道你本身不愿意这样做的。我觉得失去了一些东西，很重要的东西。你说的是自尊，德南，你这样做说明你成熟了。可是我不喜欢这种感觉。我没有错，但是要跟人家妥协，还在一个伸手不见五指的地方。做老板就是这样，要能屈能伸。我经营概念15年，我可以对任何人讲，每笔生意都是干干净净，每笔税款也都是清清楚楚，所以我睡得很好，也很踏实。你爸爸是担心你好大喜功，为了完成计划犯错了。你放心吧，我宁可放弃也不会犯错。呀！我的名字叫无敌，我相信我能创造奇迹，我知道该用什么赢得胜利，自己拼自己才对自己。要数相貌我倒数第一，可影响不了我的美丽，我善解人意，从不花言巧语，不用眼泪吸引你的注意力。我的名字叫无敌，我相信我能创造奇迹，我知道该用什么赢得胜利，才最自己。功夫在一起，怎么比怎么比，善良的招数排第100第1。
雨雨，我相信我能创造奇迹，不知道该用什么赢得胜利，自己拼自己才对自己。